你的发动机只要大修过，基本上就废了，因为你完全绕不开短视频里面的3个巨坑。到底怎么回事？看身后，我用一个系列来介绍这3个巨坑到底是什么。如果你经历过，那么恭喜你。当然，今天只讲第1期，问题不大啊。桌子上换下来这么多些缸盖啊，有些人可能不知道它叫什么，其实就是发动机半个核心部件。这叫配气机构的缸盖，这是一个8缸的发动机，一左一右，这是一个4缸的。为什么换下来？这就牵扯到其中一个巨坑了。来，我们讲一讲啊，兄弟们先看一点内容。这个地方看到了吗？来，我拿指甲啊，我看看啊，我这儿有指甲，发现了吧？它不平，是不是？看到了吗？那么如果它是一个车刀面的啊，这种光滑面的，这感觉就不一样了，看了吗？整个这个面上全是这种东西盖在上面的啊。那么大家要明白了，上半部分能磨掉，那么下半部分一样也会被磨掉，好吧？大家看一看，这都污了啊，污了。正常的光洁度一个都没有了，全部拉坏了。那我们再来看这个啊，这都已经根本不是一个平滑面了。如果是这种平滑面，大家看看，你拉的声音是这样子的。正常的那个光洁度应该是偏这种，但是这个也受伤了。我相信大家都很想知道原因。磨坏在我们常识的观念里边就是说啊，可能用的这个机油不好，或者是让这个发动机过分的高温了啊，或者是你缺机油了才会出现这种情况。但实际上它并不是这个原因。来，这个缸盖也是给人拆过、修过啊，就是以前修过发动机，但是发动机修完了以后，发现发动机声音越来越响了。那么这些轴它产生了这种不好的这种磨合面，必然它声音就会大。那么这个缸盖是什么原因拆下来的？就是他之前修过发动机，大约在2年前左右，其实跑的公里数也不多，这个车依然不好开，然后呢打开的。那我们打开检查了以后，他俩都有一个共识，就是都修过发动机。那么我们看这一点啊，来进一步向大家说明啊，有没有发现这个颜色不太对劲，有点发黑？对不对？你正常的那个铝颜色，当然我这儿也没有个正常的铝颜色啊，铝颜色是这样子的，大家看看啊，正常的铝颜色是这样子的。这东西啊，就是拿超声波洗出来的。那为什么说超声波洗完了以后会影响到这边呢？防止铝合金啊，你氧化成这样子很难看，所以厂家在出厂的时候做了一些动画，但就是因为丢在那个池子里面用超声波清洗。当时眼睛去看到的物理损伤是几乎没有，它泡在这个超声波池子里面，因为那个是节水，而且那个节水的浓度他们有时候没有掌握好。还有一点就是超声波里面它本身要加温，还有一个就是泡的时间长短都会决定这个面它表面的损伤程度。看到这个面上了吗？都已经没有它正常的那个动画层了。这2个发动机最终损坏的原因，通过我这样子看到的啊，就是这个缸盖的一些颜色，以及这些瓦盖的，大家看到了吗？这些瓦盖的一些颜色，进一步的就能说明了，它这个就是拿超声波清洗放在那个溶剂的那个池子里边，用超声波清洗的时间长短，或者是用的超声波清洗液决定了，哎，那我们的汽车配件就变成这样子了。运气好肯定不会洗出来问题。那我告诉你，这个维修的方式它本身就是违规的，只是存在于说啊，你当时这个发动机找谁去拆的啊？找谁给你主导去洗的？用的药剂的酸碱度是多少？还有一个就是那个超声波的那个功率大小有多少，就决定了这个面损伤可能是3个月，也可能是5个月，可能是1年之后，就会变成这样。那么对于这个面的损伤，它就决定了这个面，这个是摩擦副的面，因为清洗接触到超声波的冲洗的角度可能就不一样，就会决定了。你比如说，哎，这个地方它就光滑一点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地方它就不行了，这个地方就不行了，这个地方更严重，这个地方可能离超声波它那个冲击波的那个液浪比较近一点。
那么这个地方它就远一点，这样子一来就会形成，哎呀，远一点的就轻一点，近一点的就都已经不行了。本来是4个面儿，它的压力是均衡的，这个车刀精车出来的。我们实际当时要眼睛去看，发现不了它的问题，但是由于大家要明白，腐蚀类的东西它介变的啊，你只有装回去，随着它运转了以后，轴就磨坏了。只能说这个行业里面，岂止是不守规矩，是连基本的认识都没有，还号称在短视频里很专业的。你的发动机是否被人修过？你的发动机当时有没有用超声波清洗过？你的发动机是否由于看上了人家把配件能洗得很干净，码得很整齐，滋拿工具给你打的装起来，那就是你心里的一份舒服。其实离报废的路已经很近了。好了，下期继续介绍发动机修废到底还有哪些坑。